讲到今日台股呢有冲破4万点，最后是收伫咧39616点，起1262点，是有史以来起第7座。来讲到这台积电的股价呢是收伫咧2265块，虽然有一寡股票当日起，不过股票要落的也是有1359件。台股27加权指数开盘时阵大起要到10点，伫5分钟内就冲破4万点，并伫咧悬点起起落落，盘中不到上悬40194点，创新高纪录。不过尾盘阁跌落，收伫咧39616点。正元大港领头台积电带头起，开盘跳悬起要到8点，盘中创新高，上悬到2330块。梦幻联动过后，上表一盘的卖单有8512张，甲股价又来收伫2265块。市场认为这个中东的危机油价的一个上涨，它是一个短期的现象。现在市场更关注 AI 的长线的一个趋势，市场资金怕错失了这个压住 AI 的一个机会。分析师讲，市场资金的主力拢放伫咧 AI 的成长趋势，因为过路经美国大型科技公司这礼拜要公布财报，市场的资金拢伫咧卡位，而且金管会宣布，台股主动式 ETF 对单一上市公司持股的上限，自原本的10%起到25%，和台积电有可能摕到更加侪资金。不过，这项政策要人讲是台积电条款，法人认为来自投信增加台积电股票出现潜在资金的空间，就到2000亿。市场即马大家咧抢买台积电，就人担心资金会对中小型股撤离，dẫn起台积电这款大型股出现惊吓性换股，而且上市贵收盘504间起1359间半。我觉得这个是短期的因素啦，因为我们最强的就是资通讯产业，那尤其是半导体，所以台积电市值这么高，那是因为它的表现真的太好了。那我觉得这个没有办法，其实产业的竞争就这样。市场资金在国发会也公布115年3个景气电号，连续第4个月维持代表景气好的红灯。国发会讲，国内经济继续稳健的成长，不过要注意所来变化。伊拉中央大厦也公布消费者信心指数，大部分的民众对是不是未来半年投资股票的好时机，结果大家认为不是，表示伫股价悬点时阵，大家也是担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